咱要先来关心的是卡努风台的外围环流带来大雨，和南投第14线埔里到雾社传出潭风，也有地基流失的问题。今仔日这交通是还未畅通。南投仁爱乡是宣布8月初6，也就是明仔是停止上班上课。另外，沿线的南丰村甲春阳部落也发生水崩山的意外，也那苗栗的头份、甲湾里、甲竹南等等地区，是因为大雨下袂离，全来做大水。消防队出动抢粮船，因为我近的道路拢已经淹水，应协助一名受困厝内的食物进就医。拜六透早，苗栗湾里地区落大雨，真侪所在白富排水、大水为排水沟满出流到路边，四围拢是水。这个大概我们过来这边还没有这样子，不到1个小时，水就变成这样了。除了湾里，竹南大部分地区也有真侪所在路面积水严重，车辆拢爱冒险涉水过去。真侪地下道涵港也因为淹水紧急暂时封起来。高速公路下来的，所以常常淹啊，这里啊。常常淹啊，没办法。南投仁爱山区雨共款真大，变雨造成来往埔里甲雾社的第14线沿路拢有真侪山坡发生崩落，也有路基溜空，道路安尼中断。有人关在运送菜赊落山，也有人要回去。今嘛这当等待雨较停，道路赶紧疏通。如果说看今天冷空的话，就尽量赶快把冷菜有没有送到市场里面了，不然的话冷菜都会坏掉。第14线沿线的仁爱乡南丰村加油站道路和土石流砍掉的，过往山顶行的春阳部路道路也是路畅畅。因为初时尾仔就停电，未少春阳部路民众等到天光了后，才甲南河铁力加远。行政院长陈建仁初5下昼视察中央灾害应变中心，指示赶紧拍通道路，佮优先协助需要就医的灾民。目前很重要的一个工作呢，就是有一些道路塌方，还有这一个路基流损的这一个部分哈，刚才讲到，特别是台14线的这一个部分呢，务必要尽快的来抢通哈。行政院会议长郑文灿是告南投县灾害应变中心指挥，南投县长柯淑华也向中央请求支援，申请空勤直升机准备着，万有受困民众需要西药剂等紧急救护，都会当使用。佮申请300名后止部军人到底协助救灾，早日畅通道路。记者综合报道。